大家好，我是何医生，关注何医生健康不挂科。那得了新冠以后咳嗽怎么办啊？可以选择什么样的药物啊？一直咳嗽是不是肺炎？肺炎是不是等于大白肺？那么很多人阳了以后有很多的症状，大部分都消失了，但是呢，就是咳嗽就是一直很严重啊，这个是非常常见的。那何医生门诊当中有很多这种类型的病人啊，这种患者前来就诊。那么接下来就跟大家讲一讲这个4个快速止咳的药物，还有就是5个辨证咳嗽的方法，还有就是肺炎它的表现，还有它是白肺的一个含义。那么大家认真听，看完之后转发给家人一起学习一下。那首先呢，咳嗽比较剧烈的话，严重的影响的休息，那么我们可以先采取一个快速的止咳。那么第一个呢，就是右美沙芬。那这是一个中枢的镇咳药，它可以迅速的减轻因为刺激性的咳嗽导致的这种干咳。那么第二个呢，就是喷托维林，也是一个比较好用的中枢镇咳药物。那第三个呢，相信大家以前也经常听得到的一个中成药，那么就是复方甘草片。那这个复方甘草片里面呢，它是含有这种阿片成分的，有比较好的这种中枢镇咳的作用。那第四个呢，就是强力枇杷露很多人也听过有些时候以前也可能会用过这种强力枇杷露。那么它里面也有这种罂粟壳也能达到快速止咳的效果。但是呢，以上这4个药是能够比较快速的缓解新冠带来的刺激性的咳嗽有不错的作用。但是这些药要跟大家强调一下，就是要按照说明书来使用，一旦止咳之后呢，就不建议再用了。那么接下来跟大家聊第二个方面，就是说这个大家很多时候这些药物会缺货买不到特别是刚刚讲的以上4种药物早就已经买不到了。这个时候怎么办呢？其实呢，中医角度来去认识的话，其实咳嗽它是有很多原因的，只要辩证准确了，那么也能起到非常好的一个效果特别是有些时候用很多的西药都不能解决的时候，那这个时候我们用中医的方法，很多时候能够快速的缓解咳嗽的症状。那么今天就跟带着大家一起去看一看中医是如何去辩证这个咳嗽的。首先第一个就是风寒咳嗽。那咳嗽伴随着白色的痰，那么最常见的就是风寒咳嗽导致的这个咳嗽。那风寒侵袭到我们的肺出现这种咳白痰的情况，那痰同时可能比较清晰，同时有一点点怕风怕冷恶风恶寒。那这个时候有些人还会有这个流鼻涕喉咙还有点痒一伸舌头舌苔比较白这种类型的我们就需要祛风寒。那主要的就是像这种通宣理肺比如说桂龙咳喘宁都是有比较好的这种散风寒的一个作用。那么第二个就是风热咳嗽比如说出现明显的发热咳嗽的声音还比较粗犷这种比较剧烈然后呢，很多时候呢还会伴随着流黄色的鼻涕，这种咽喉疼的特别的厉害等等这种类型的情况，一伸舌头舌苔是比较黄的这个时候就考虑偏热了，肺热了。那这个时候就要清肺降火，比如说这种清肺御火片蛇胆川佩等等这些就是这种清肺热的一些中成药也能起到比较好的一个作用。那第三个呢，就是阴虚咳嗽。那主要以干咳没有痰晚上咳的比较厉害，同时伴有这种口干泉这一块比较红，甚至舌头伸出来很红，舌苔也很少。那这种情况下，大部分就是属于这种阴虚燥导致的这种肺燥引起的这种咳嗽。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要以润肺止咳为主了，比如说这种枇杷露雪梨膏百合固金丸还有这种养阴润肺膏等等这些就是养肺阴的这一些中成药了。那第4个呢，非常常见的就是痰湿咳嗽有些人他没有怕风怕冷也没有流鼻涕了，
但是它咳嗽呢痰就是特别多，量特别多啊，质地也比较清晰，那这种白痰，那看上去舌苔还是比较厚的啊，是比较厚的一个舌苔。那么舌边可能还有比较多的这种齿痕，那这个就是痰湿导致的一个咳嗽。那痰湿运肺，那这个时候我们要祛湿化痰，那么2陈丸啊，还有这种橘红痰壳颗粒等等，就是比较好的这种把肺里面的这种痰湿去掉的一个作用。那第5个呢，就是属于这种肺肾阴虚的咳嗽。如果你的咳嗽同时伴随着这种腰膝酸痛头晕耳鸣手脚心甚至发热，加上烦躁睡不着觉，那这个时候晚上可能还会出现盗汗，那这个就是属于一种肺肾阴虚导致的咳嗽。那么可以用这种麦味地黄都是比较好的一个中成药。那么最后呢很多人也会去问，就是一直咳嗽很严重会不会导致肺炎？那其实国务院这种联防联控机制它会议上也表示，就是说咳嗽其实就是机体保护性的一个反射本身咳嗽是不会引起肺炎的它是一个因跟果的一个关系这咳嗽是果，肺炎是因，它不会说果导致因明白吗？它这咳嗽是一种人体保护性的一个反射，它有利清除我们呼吸道的一些分泌物或者异物，也就是说保护我们的一个人体，保护我们的一个肺帮我们的肺去清除这些垃圾代谢的一些垃圾。所以呢，咳嗽它不会导致肺炎。那么如果是咳嗽伴随着高热不退，甚至咳嗽卡血，呼吸困难，呼吸频率大于30次以上测一下外周的一个血氧饱和度低于93%，那这个时候我们说这些症状，所有的症状可能是肺炎引起的这个时候还是要去医院做一个胸部 CT 来排查一下。那么还有一个就是肺炎就是白肺吗？其实不是，只要这个肺部的炎症感染大于75%这才叫白肺。那如果是少许的炎症少许的这种肺部的这种斑块的一些炎症，那其实没有超过75%就不叫白肺。那么简单的这种少量的这种肺部的炎症，很多时候还是比较容易解决的。那很多时候需要什么情况下需要警惕呢？就是说一个就是刚刚讲到的，伴随着呼吸频率的加快大于30次每分钟，还有就是出现这种呼吸困难喘得很厉害或者说伴随着外周血氧低于93%或者还伴随着这种神志的昏迷，或者说神志的一种淡漠这个时候就需要非常警惕，要马上去医院去进一步完善相关的检查，来去排查一下是否存在白肺，是否存在严重的肺部的一个感染。好的，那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关注回声，健康不挂科，我们下期再见。